Azul 的概念是结合了动物园跟艺术装置跟游乐园的概念一起结合出来。那我们希望观众可以来这边玩，然后不只是观赏一个艺术品，而是可以跟那个艺术品互动。那大人跟小孩都可以。艺术动物园呢，它其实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一个艺术气垫乐园，动物园主题的。而它最一开始其实是在2017年的年初，在新加坡的一个海滨灯光艺术节，造成一个很大的轰动，而且在当时也是一个最受欢迎的活动，所以也因此让台湾看见了它，然后也透过主办单位的协助，来这次好不容易争取来到台湾。作为海外的首站第1站，它也是足以媲美一个国际级的标准足球场大小，有3600平的空间，所以它是真的是一个非常盛大而且非常可爱又巨大的动物气垫。我们现在呢看到的这一座非常巨大的是我们的长颈鹿迷宫，它算是我们这次阿润艺术动物园里面一个很重要的精神堡垒，因为它是我们整个展区里面最高最巨大的动物，它有高达16公尺长，所以相信大家一进到我们这展区，第一眼就可以先看到我们这可爱的长颈鹿。那现在看到的这个呢叫做冰雪南极，算是我们这个展区里面也是非常受欢迎的一个展区。因为它上面有非常多很可爱的冰雪啊或南极的动物都生长在上面，特别是那个最象征性的北极熊趴在那球上面，其实一看就非常的可爱，所以小朋友一看到呢都会非常兴奋的扑到我们的北极熊上面去哦。好，那眼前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也是一样非常可爱的袋鼠草原哦。它设计很像是棋盘一样，那特别是我们袋鼠这样一只一只这样排列在上面，其实我们都非常欢迎大小朋友们在上面可以尽情的跳跃，因为你会发现，当你一跳跃的时候，所有的袋鼠也都跟着你一起左右摆动。好，那现在看到呢，这是我们的粉红海洋。那可以看得到说，我们这个海洋下面呢，其实还有一个非常可爱的小球池。那这么高的一个溜滑梯，相信小朋友一溜下来，直扑在球池里面，这是所有大小朋友都非常兴奋的事情。那我们这个阿尊艺术动物园呢，它从12月14号一直到2018年的3月4号，整整3个月的时间呢，我们都会在高雄梦时代前广场来进行展出。那也因为时间很长，这段时间刚好会跨年啊，还有年假等等之类的连假活动，都欢迎大小朋友们可以一起来玩。相信大家一来到这里呢，会发现这不只是小朋友的天堂，还可以很彻底的去唤醒大人们沉睡的一些童心，非常欢迎大家一起来体验哦。